最热门的新闻，最深入的探讨，焦点探索。这里是中央广播电台广播电台台湾之音，听众朋友继续收听的节目李安安居进行的单元是焦点探索。前总统陈水扁因为贪污入狱6年多来，昨天获准保外就医回家休养1个月，而且未来还可以使病况不限次数延长。那么在九合一选后，这样的时间点是否可能会形成政治效应或进一步牵动两岸关系？访问大江大学国际事务与战略研究所教授，同时也是台湾战略学会理事长王坤毅进一步观察探讨，非常欢迎王教授。您好。主持人好，各位听众大家好。过去呢，陈前总统也曾经因为身体状况保外就医住院哦，不过这一次呢是可以回到家里头，而且可以前往医院诊疗，那么跟家人团聚呢，或许对病况是有所改善，当然也可以视为是更人道的一个做法哦。不过在这样一个专业决定之外哦，外界似乎有这样的揣测，有没有政治考量，或者这只是时间的巧合，还是外界过度联想？你看啊，会对这件事情哈、抱得比较不满意的哈、大部分好像都是蓝营的群众或者这些政治人物哈、可是你会发觉到，其实那些政治人物对这个事情哈、很少回应呐、他们都是立营的政治人物在讲话这样子。所以我觉得哈、郑总统剩余价值啊，恐怕已经是降得很低了。所以剩余价值就是说，去年的九合一选举啊，蓝营呢、输得那么惨哈、所以基本上已经拿不到剩余价值了。所以啊，放出去好了，算了啊。所以我觉得这时候说，如果蓝营还是就是这个剩余价值有用的话，他绝对不会随便放出去了，是吧？是。那如果也许教授您的观察的话，我们就先谈政治面的一些影响。那么过去朝野对立这种蓝绿撕裂的情况，在这件事情上会有任何的影响吗？你们可以看得到这个什么九合一的选举里面哈，一面倒。我们就以台北市来看的话，柯文哲哈，连胜文那么多哈，可以说哈，这个台湾整个的这个蓝绿已经不是那么重要了啊、就是说可以打破蓝绿，只要你有理念、有思想、有好的政见的话。不要那个蓝绿对立，还是可以胜选了、所以大家都已经很讨厌那个什么，选举又什么的用蓝绿来那个做一个界限了。是哦，我想那个整个台湾还是在进步中啊，民主化这么多年来哈、快20年了，大家也都被教育了差不多，就是说，应该怎么样的一个选择。大家比较喜欢的一个政治人物啊、是就是这样子。好，那么走出蓝绿对立哦，论是非哦，对于台湾社会的和谐应该也有促进作用。那我们再聚焦陈前总统身上哦，因为他毕竟是国民党执政半个世纪来第一位政党轮替的元首哦，整个社会情节跟期待方面哦，可能他的所谓剩余价或是入狱服刑还没有降低影响力，因为看到昨天有相当多的人还特别到台中监狱啊，那么去等候他嘛，哈、可以保外就医，好像没有减少他的政治魅力。你们看到的大部分都是群众嘛，是，政治人物比较少哈、就是说蓝营的政治人物哈。即使好像被访问，也没有多所这个评论，也没有一个什么，就是反正把它当成一回事。关了6年了，说实话，对照于这一次的那个什么九合一选举，你可以看得出来哈，他其实已经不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政治牌了、这第一个，第二个是说保外就医只有现在是说1个月，对不对？给他那个什么，未来还可以不限次数看他的身体的情况。特别跟他讲的，不能去参与政治了嘛。是，除非那个什么，2016那个总统是民进党的人啊、拿走的话哈、才会有所改变。那可能就是有所改变了哈、但是现在来看的话，我是觉得就是说，
自己身体哈、啊、都要照顾好、嗯、也不可能去站台，也不可能去那个哈、啊、你最多只是民进党比较激进的这个一边一国这个连线哈、啊、嗯嗯、给他们一点精神的养分而已了。所以我是觉得就是说以他们的身体状况啊，我们先来讨论一个问题，就是说很多受刑人哈、啊一进到监狱里面哈、啊，都过得好好的，那为什么陈前总统哈、啊，一到监狱里面问题就那么多？我是当然不希望就是说他是假生病了、啊，我想这个、有人说他是假的生病嘛哈、啊，就是谢长廷说的，但我是觉得说应该是真的生病了、啊、哈、啊。嗯嗯嗯。哎，可是他在入狱之前呢、啊？哦，一样的这个什么到处演讲啊，什么身体好像好了不得了，为什么六年下来就会这个样子？嗯，我想那大概就是因为从天堂到地狱啊，是对一个人的打击。对啊，哦，从这个什么当总统什么都有啊，权力什么都有，然后突然一下子什么东西都没有了，他的那个什么，他的心态是否能够调整，能够接受？对，整个心态可能没有办法调整啊。当今的待遇，嗯，好，接下来我们换个角度来探讨，就是说中国大陆媒体也有一些报道啊、哦，在官方我们观察起来就是还蛮持平的，一般都是引述台湾媒体的一些报道，不过在民间方面似乎是热度就增温了不少哦。教授您怎么样来解读大陆的态度对这件事情的一些反应？那个台中监狱的前面那个什么直接连线的，大概好像都是那个什么大陆媒体哈，反而是台湾的媒体，那没有直接好像连线的多啦，没有那么多的样子，因为台湾的民众好像对这个事情啊蛮冷淡的，反而大陆的媒体哈也觉得这个事情是很有他们的报道的价值啊。哦，那怎么样来看中国大陆会觉得这个很有报道价值？因为他们很担心的就是说2016年哈，民进党到底要不要接受九二共识的问题。哦哦，那如果陈水扁保外就医以后，那么可能会影响到民进党哈大陆的一个政策的。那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当然他们的就认为说这个事件是很有价值的。嗯哼，啊、哦，而且在他还在担任总统的时候啊，你看大陆啊，那都要求他做什么，好像都没有成型啊，把他当成是一个台独的头头一样哈、哦。嗯哼，就是说以前是李登辉，哎，现在是陈水扁，对他们来讲的话，这件事情是比较，有报道价值哈、嗯啊，就是说他出来了，会不会影响民进党去接受九二共识啊，什么这种，或者影响到两岸交流的这样的一个情况，嗯哼，啊，是。但实质上的话，大家也了解了，刚才提了很多了，没错，嗯。他的生意价值已经很少了，嗯哼，他跟这个两岸关系啊、哦，这六年来只建立了这么多，已经21项协议了哈，没错，只是后面3项的协议啊，立法院还没有通过哈、哦。那这样的一个情况，是不是会影响到两岸关系的一个和平与发展？哈、哦，嗯，这样的一个情况，嗯哼，所以他们认为就是说这件事情啊，蛮重要的。即使台北市长这个柯文哲啊，啊柯P啊，他不好吃讲了，我说你要我接受九二共识啊，九二共识内容是什么？你又听不出来，嗯嗯、连无党籍的市长都这样子了哈、啊，除了柯P哈，愿意接受九二共识，才会影响民进党去接受哦，哈、啊，嗯，那陈水扁连讲话都有问题了，我想他大概也不会在这一方面有什么意见。嗯哼，是刚刚教授有提到一点，就是如果柯文哲市长他不接受九二共识的话，那么民进党也更不可能接受。可不可以解读柯文哲市长他的看法，就等于目前可能在台湾大多数民众的看法？你想能够赢成这个样子哈，嗯，不止民进党自己吓一跳，本来他们讲说，哎呀，我只要那个台南市、高雄市哈锁得住的话，就算是小输好了啊、嗯。那能够进取到这个台中市的话啊，那这个持平
哦，就已经很不错了，大家就很高兴了。嗯，结果桃园市也被民进党拿到了哈。对。再加上这个台北市啊，所以这样的五都，这是可以看得出来。你看这次选举啊，大家都不谈那个两岸的议题嘛。嗯。啊、哦，第一个讨厌蓝绿的对立。第二个讨论两岸之中一定要把它扯进这个什么蓝绿的一个意识形态不合，所以要么就全部给什么绿营，要么就全部给蓝营。但是蓝营碰到的就是马总统执政不佳，所以大家也拖不下去了，所以干脆就给绿营试试看。这样的一种投票哈的方式啊，其实在国外很少有这样的一个例子哈。嗯，为了单一的议题啊，民众的那个投票的这个意识哈，我们的意识形态意识、嗯、投票的意识在整个倒到一边去，这是一个很奇特的一个投票的一个方式哈、嗯、那既然它奇特，就代表说可以要思考说它的意义是什么，对不对？它的意义来讲的话，我觉得就是说大家都不希望把这个投票的一个行为哈，当成非要把它思考成就是说一个下台的贪污的总统，哦，他到底有什么样的一个什么影响力？哦，已经没有影响力了。嗯哼，现在是民众在手中的自主性哈、哦，已经大幅提升。哎，已经大幅提升了。嗯，但是没想到人民的思考哈、哦，啊，真的思考对自己选票的一个重要性哈、哦，嗯，都已经提升了。可是我们那个议会啊，好像还没提升了，特别是台南。对，整个这个议会的生态似乎也是还没提升呢、啊。对对对，那么从选举啊，我们也可以啊，我们也可以看出，这个选票呢，代表台湾民众开始有自主意识，不光只是蓝绿两边您可以选择而已，真的是人民当家作主哦。那么我们从陈建总统的保外就医，也进一步探究台湾整个政治的局势有了相当大的变化。那么当然中国大陆也非常关注在台湾这个方面的一些发展。好，我们今天非常感谢淡江大学国际事务与战略研究所教授，同时也是我们台湾战略学会理事长王坤毅教授呢，来针对陈建总统保外就医所可能引发的政治效应，还有大陆对这件事情的反应，提供您精辟的观察解析，非常谢谢王教授，谢谢您。谢谢，再见。